就是银行呢，它这个承受这个净息差呢也是有极限的啊，有极限的。这么多年来呢，这几年来呢，这个银行的净息差呢不断的压缩，不断的压缩呢，其实也压缩到一个比较低的一个水平了啊。我们来看一下，那目前的一个净息差的一个水平。那目前的净息差，上银行的净息差水平呢是大概 1.69 啊，这也是为什么在今年，就是2023年的这个上市银行的年报出来以后呢，整个全行业的收入是第一次出现了下降啊，就是因为这个净息差压缩的太厉害了，所以说银行的这个啊这个收入呢开始出现下降啊，出现这种大的拐点，所以说银行在承受这个净息差方面它是有极限的，除非它的存款端可以不断的下调利率啊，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两年来不断的看到商业银行下调这种啊这种存款的利率，三年期的、五年期的啊，尤其这种长期的，它把利率降得很低很低，甚至呢很多银行把大额存单都取消掉了，就是因为在存款端的成本不能太高，如果在存款端的这个成本，商业银行的成本过高的话，它这个净息差的压缩的空间呢啊，就会啊越来越小，对他的这个经营的压力也会越来越大，也越容易出现啊经营的风险，那商业银行的这种风险就会加大。所以说，这个净息差啊已经很窄很窄了啊，如果想贷款利率再往下调的话，你就得压缩存款利率啊。但存款利率的压缩，说实话也是有极限的啊，因为现在你普遍来讲，无风险的存款的这种利率也就是不到2%啊，1.5%到2%之间嘛。如果你再往下压的话，可能还会面临一个存款啊，这个被动流失的问题啊，就有些存款啊，有些聪明的钱，比如说他换汇了啊，换到海外去了，存了这个海外的这个银行，因为海外的现在利率很高，这个可以达到4%以上，甚至5%以上，非常高，所以说这个就会导致资金的这个跨境流动啊，会变得更加的这种诉求更加的迫切啊，或者说利率太低的话，有些人索性干脆就不存了啊，因为这个 1.5 啊或者再低压到1以下的话也没什么意义啊，所以说这个存款利率如果再压缩的话也是有风险的啊，就是也是有不确定性的啊，这个不知道这个存款利率还能压缩到什么程度啊，所以说银行的贷款利率它有一个极限啊，这个极限的制约呢就是它的这个净息差的这个幅度啊，目前的净息差就是来到了在这个 1.69% 这个水平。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想了解更多的财经知识呢，欢迎扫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蒙面财经，加入会员圈子，每周日呢定时直播。那我们呢下期再见。